巴西的关税太离谱了，把中国造咖啡机卖到南美。我在智利、秘鲁、阿根廷转了一圈，又回到了圣保罗。今天我约见了当地一家30年以上的咖啡机进口商，他给我算了一个账，一算吓我一跳。他说在巴西，像我们咖啡机这个行业，告诉我几个核心观点，大家记一下。第一个，关税达到了20%以上，消费税在11%左右，还一个什么州税，就是他们每个州对于进口的税费也不一样，平均在8%。这还没有包含叫海运成本，40尺也好，20尺也好，价格是浮动的，还有售后服务保障这种成本也还没算。也就是说，你光一个产品进口到巴西，在任何利润不佳的时候，已经增加了50%。那对于你的行业和品类进入巴西有没有竞争力？加上税费之后，跟欧洲品牌或者是本地企业去对比，还有哪些优势？我们可以打到评论区聊一聊，看看怎么把中国制造在巴西、南美洲，甚至智利、秘鲁、阿根廷，真正做到既有品质又有服务，还有竞争力，该怎么做？评论区我们聊起来。